世间乐，悉从利他生，一切世间苦，咸由自利生。那么，因为上面呢也从几个方面来分析的，从地位的高低啊，然后损害这个自他的一些功过啊等等，就是几个方面来分析。那么现在我们就总而言之，应该了解到。时间当中的所有的这些安乐呢，就是全部是利他而产生的。时间当中的所有的痛苦呢，全部是这个利自己而产生的啊。就这一点，就大家应该要明白。那么怎么这样这个说的呢？我们知道是时间当中呢，就是有大大小小的许许多多的这种快乐啊，就快乐啊。比如说我们平时呢。在生活当中呢，就是遇到了一些这个欢喜的对境，然后心生就是极大的欢喜心，就是你这个丰衣足食啊，或者养养这个气卷，什么样的这个条件气卷的时候呢，就是人内心当中也有很多的快乐，或者是我们这个就平时在这个生活当中自己所求的已经得到了。自己已经满足了，在这个时候呢，就是也有快乐，就快乐。那么就消着我们平时在这个夏天呢，就是有一些凉风的这种快乐，或者是冬天呢，就是有阳光的这种，这个舒服啊等等，就是凡是在世间当中的微不足道的微小的这个快乐，一直到呢。就是这个佛和菩萨以及这个声闻缘觉的这种无漏的这种快乐，时间当中有各种各样的这个快乐，这一点大家应该这个清楚的。那么这些所有的这个快乐的来源啊，就来源是什么呢？大
当然这些来源呢是有隐有缘啊，就并不是平白无故而这个出现的。那么这些来源的话呢，我们在这个漫长的轮回当中啊，就开始帮助过众生啊，就是以前对这个利益众生，帮助众生，从这个发心方面也是是就发了这种善心，然后行为上面呢，就是真的去做过就是有利于这其他众生的事情。那么这样的这个因缘当中呢，就产生了就是实践当中所有的大大小小的快乐，这就是自然的一种这个规律。就像我们这个药啊，就是苗药的这个种子当中呢，就是它产生这个苗药的这种这个茎啊、叶啊、花果等等，就出现的，就这也是自然的这个规律。那么同样的这个道理，就是如果我们在实践当中呢，就所感受的一些这个痛苦啊，就是痛苦啊，比如说我们这个小小的一些这个今天身体的这种痛苦啊，心里面的这种痛苦啊，或者说是一些这个情绪上的这个创伤啊等等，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痛苦啊，每个人的这个身心当中呢，会感受的就不可胜数。那么这些痛苦的这个来源呢，也并不是无缘无故的，应该说是我们无始以来就是自己对自己呢，就是极其强烈的担着啊，就是有一种自我的这种担着呢，因为自我的担着的缘故呢，就是从这个这样的因缘里面呢，就是产生的。就像毒药的这个种子里面的话呢，就是就产生的它的这个经过全部呢，就是是这个毒药，就是不可能就是发生这种妙药，就是同样的道理。因此呢，我们就是要深深的就知道啊，就实践当中的所有的这个快乐，真的是就是心里面要想，有以后我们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呢，大家都是啊，今天我很快乐，就是身体也没有什么病，就是心里也就是很舒服，就而且吃的也是很快乐，就是有时候呢，因为我们的这个凡夫人呢，就是心情变得很快的，就是啊，今天呢就是觉得什么都可以，就是就我觉得我昨天那个什么的就很快乐一样的感觉，但今天早上就是痛就是如果我是一个很好的这个修行人的话呢，我就想啊，就是昨天的所有的这些快乐呢，曾经我帮助过利益过众生，就是这样的一个新的因缘当中产生的。那我今天就是头痛啊、牙痛啊，或者是心里不舒服啊，整个全身都是有点就是痛苦啊，那这样的话，这是只有无始以来肯定我害过众生，就是自私自利的这种心啊特别强烈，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呢，就是肯定是就是害众生而这个产生的。那么这个因缘如果我们动到的话呢，那这个价值是真的是无法用这个金钱来就是比拟。所以呢就现在的很多人呢，真的是有时候我是这样想的，不一定学的很多，就是学的要踏实就大家只要是学到一个颂词或者是学到一个教义的时候呢，就把这个呢就牢牢的就是记在自己的这个心里。
何须更繁许繁于求此理摩理为理他且观此而别，就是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就前面就是利他和利自己，就是而产生的痛苦快乐的这个道理啊，不用这个很多的这种苦舍，花很多苦舍笔墨来就开始这个做长篇大论，就是不需要的。大家有一个很明白很浅显易懂的一个比喻来就是说明这件事情啊，就是这种事情来去说明。我们看看就是这个事件当中，就是自古以来的这些凡夫愚笨的众生呢、啊、他们呢就是一味的就是希求自己的这个利益，就从这个迷乱开始一直到这个现在呢，就是是为了就是自己的吃喝啊，或者是为了自己的这个意识啊，为了自己的这种感情呢、啊、一直在不断的忙碌追求，但是结果呢就是不但没有就是达到自己的目标，而且呢就是永远就是沉溺在三界轮回的苦海当中，就是非常的这个可怜呐 啊！就五世以来也是这样的，现在也是有无数的这种凡夫呢，以追求自己的利益，就是那么以后的话呢，就是这些也是还要在这个轮回当中受苦的，就是永无止境的，不可能呢，就是无缘无故马上会得解脱的。那么反过来说，是我等大师释迦牟尼佛呢，就是在因地就是发心，他发心的时候呢，从现在开始要帮助众生、利益众生，就发了这么非常广大的这个心。自从他发心之后呢，所作所为确确实实也是是这个身体力行，就是利益众生呐 啊就利益众生这一点，恐怕我们很多道友呢，就是在师尊的这些这个引底的时候的专辑里面呢，都非常的这个明白啊。因为发了这个心之后的话呢，那么就是乃至生生世世呢，都就是成为就是利益众生者。佛陀呢，不管是变成人、变成国王也好、乞丐也好、农民也好，或者呢，就是是这个动物里面的就是这个鹿王啊、猴王啊，以及这个什么这个骏马、荡荡，就是各种这个动物的时候呢，这个利他的这个心呢，就是一直是没有这个设计过啊，就没有设计过。所以我的经常这样想，就是我们现在在座的各位的话呢，就是一定要就是发这个心，要发这个誓言，发这样坚定的誓言的话呢，这是一个段落，这样这个发愿的话呢，那来自生生世世呢，就这种这个山根呢，就是是不会退的。
那真实亲属方面呢，分三个，其中呢就未见着过患瘤，我们现在亲眼看不见的，但实际上呢没有这个修自他加患的这个过失呢，就是相当大的。如不医治了真实患他国，非经不成佛生死业务了，如果我们没有前面所讲的一样的，自己呢就是站在这个别人的位置，别人呢就放在自己的位置，以这样的自己的快乐就是送给别人，自己的这别人的痛苦呢就是自己愿意这个接受，这样的这个自他消化呢，就我们在这个引底的时候学到过程当中，一定要就是作为核心来这个修持抓，对，抓这种这个修法。如果我们没有这样的话呢，那么就是就是不但呢就是得不到这个成佛啊，就圆满真正具果位，端正一切功德的这个佛陀的果位的话，就是天法也他根本没办法的啊，就是因为他是这个因没有啊，就是因没有的话呢，那巧果拦住无名之锤，就是怎么样就是做呢，就根本没办法的。唯一的这个佛陀的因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要这个通过这个精勤的这个离他的这个心呢、啊、就为什么是时间上的所有的这个未来过去现在的祝福呢，都要这个发布上的这个菩提心呢、啊，达悲心呢，就是就成为这个菩提心的因，菩提心呢，就是才成为真觉的因。所以在这个《普贤行愿品》当中也说了，说因于众生而升起这个大悲心呢，因于大悲心呢而这个升起菩提心，因于菩提心呢而成为正等觉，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大家一定要就搞明白，我们这个大悲心和菩提心呢，在这个成佛的途径当中呢，就是是唯一的根本的这个因。谁的相续当中没有大悲心、没有菩提心的话呢？那你这个再怎么样说我的这个成佛啊，我又如何如何的这个境界的话呢？那恐怕是歪道的一些这个境界。就是除了这个以外呢，真的也是不可能的这个事情。所以我们自他教化呢，如果你没有好好修成的话呢，那这个成佛呢，就是根本不用说了，甚至在这个生死轮回当中呢，也不会这个受到这个快乐。为什么不会受到快乐？刚才前面也讲了，一切快乐的来源呢，就是利他的。如果你没有利他心呢，就是怎么会获得这个人天福报的这种快乐呢？人天福报的快乐呢，也需要这个利他的。所以我们来世呢，现在很多人都看不见，眼睛也是看不见，耳朵也是听不到，但是呢，大家一定要知道是这个因果的这种规律啊，这就是一个自然的这个规律。你如果没有好好的这个修这个利他性的话呢，真的这个未来的佛果呢，就是也得不到的。
下面就是用这个课件的比喻啊，就是课件的过患。何时且某论精神不为炉不为薄，古主不与处难成现实理。那么作者呢就是说前面已经讲了一些这个何时的这个过报。那么宋子当中呢，我们暂且就是不论这个菩提心和利他心呢对这个来之生生世世啊自己呢就是祈祷就是不可估量的这种功德和利益啊，这些道理呢就是暂且不论。那么暂时要谈的什么呢，就像我们实践的一个就是这个主人和这个仆人之间的这个关系来这个利他的这个重要性呢就是是什么样的，就是大家应该这个明白的。那么意思就是说我们寄生当中呢就是有些这个仆人啊没有吃的没有穿的，然后呢就是到这个别的一些部门和在单位里面去这个打工，就是做他的这个仆人，就是做事情。从两方面来比较的话呢，如果这个主人呢就是没有利他的心的话呢，他自己的事业是根本不能这个圆满成功的。然后仆人呢就是他没有利他心呢，他的这个自己的这种温饱问题啊或者是生活问题呢也不能这个解决的。所以我们这样的一种这个教义啊就应该能了解就是现在这个利他心的重要性。
bana sarardı Benden göre bana sordu Benden göre bana sordu